门的必须给我裁了，一天就这个门费劲死了，气死我了。你岳父也裁了，你回家你不怕嫂子把你废了？我管他什么岳不岳父，这是单位，别给我搞关系户那一套。我让他来是念在亲戚的情分上，干不好我一样撵他回家。领导真是刚正不阿呀，那为啥把做饭的也裁了？那做的饭比我做的都难吃，工人们都跑到外边吃去了，那食堂还能挣钱吗？别给我开了。那可是你大姨姐，你裁了嫂子能饶得了你？我怕他，我能给他安排工作已经仁至义尽了，他干不好怪罪了，别给我这种。领导真是大义灭亲呀！那为啥把司机也裁了？裁了谁开车呀？别提了，那天有急事，咱公司车不在，我就开着我自己的车出去办事，一个不注意跟前面的车倾上了，人倒是没事。我说报保险吧，我才知道去年让他帮我弄下车险，他嫌车损险不划算，就没给我买齐。怎么着？这是替我省好大一笔钱嘛！最后修车不还得我自己掏钱？哎，人没事就行，保险确实得买齐。这不现在还在考虑今年买啥套餐合适呢，眼花缭乱，整得我头疼。给您推荐支付宝上的蚂蚁保车险，险种都能自己选，建议您可以按照交强加三者加车损加驾乘来搭配，就很齐全了。上面10多家大保司一起给您报价，平安、众安、大地这些都有，哪个划算您选哪个。出险这里有一键报案功能，10秒响应，3分钟就会安排保司专员来给您跟进了。哎，听起来不错哦，一会儿我看看。不过这货就是不行，必须撵走。对，必须搞走。那为啥打扫卫生的也不要了？那玩意儿还是专门雇人，你们几个轮流打扫不行？那可是你丈母娘呀，你裁了家不回了。天王老子来了也不行，干活太粗糙了，不如你们年轻人打扫的干净。行吧，可是开库房的为啥不要了？这没必要吧？破库房有啥可干的？以后人手一把钥匙，谁需要啥自己去拿。那可是你大金贵，这合适吗？合适，绝对合适，必须搞走。对了，我也准备走。这帮人用的，把工地弄得乌烟瘴气，我都有责任。以后我的位置你来坐，我已经跟公司推荐了。领导，你这是比我父亲对我还好呀！我给你磕一个。哎，不讲，以后好好干，未来是你的。好，那我去努力了。哎，媳妇儿，都办好了，我把咱们人都撤出来了啊，换了个好人上来顶我的位置了，哼，让他一个人扛吧。